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哦，这个来到什么地方来的呢？在找的后边啊，妈呀，在这里，好，看，大姐，那你。
就是睡觉。晚上的时光，晚上是早上到傍晚，还有吗？晚上就可以吃了哦。但是这一个是几个月哦？有一些是三个月啦，有一些是有一些最长时间九个月。OK， 不一定要，不同意不一定要，我们要双话。来好，还有没有？浓密的企鹅的是什么来的哈？浓密的那个羽毛的，很好，它有浓密的羽毛。那个企鹅一在一起的，那一米那羽毛会冷的，一米几嘛？一米几嘛？好，来，还有没有啊？云上还有，还有两个企鹅在群居吗？好，我先讲它的一些特殊本能。我先不讲群体先啦，这里那还有没有其他的讲一讲，还有没有其他的？如果想不到群体还有吗？
有人可以啊，一个人负责写啊，写进去啊，对呀、啊。来，好，什么事？啊？太黑了啊！你就真的写不到，你就写它上面啦。啊，可以吗？啊，有些人可以做记录，已经啊写好了，打一个小勾啊，这样。啊，尽量不要翻书哈、啊，大家不要翻书。先把那个外形特征跟特殊的本能找出来先，把它的动物名字写下去就好啊，把动物名字写在最后一个格这里啊，这个格啊，不用剪哦，先写罢了啊，今天啊，好了的就先打勾。来，有人问我了，什么事？这个是写名字，写名字，动物的名称，对。啊，有些很多动物，有些只有一两个而已。所以你们自己商量，小组商量。哎，有问题。来，这组问题啊，来，有问题吗？看不到。哦，看不到。那有些人看图，有些人写咯。啊。同学们，你们只剩下五分钟的时间啊，大家。4分钟，动作要快哦。OK。你们写的没有打勾吗？打勾啦。轻轻打勾就好了。啊，有些会重复。对，要写完啊，对呀、啊，全部要写完。Yes。啊，会出现两次。可能会出现两个不同的组，对，还会出现不同的组。有些好像也可以用三次的，只是我没有印象多图画给你们。我过一下。
两分钟。OK 吗？这里可以。OK 啊。喂，怎么这桌人失踪到完了的？啊，他去上厕所。哦，去上厕所了。OK， 这样你们快点喽。
现在我们好像有一个没有写到，可都有些写错位置。来，有没有哪一组愿意跟我改一改？来，帮我改一个。啊，有一些动物还有厚厚的。
可以吗？好，来，还有，来，哪一组人读的？啊，来这组。Bye.
北极地松鼠，我有给吗？哦，有，对，谢谢。好，除了北极地松鼠，还有哪一些？驯鹿。驯鹿没有啊。我也来好，再来一个，再来，还有吗？没有。没有啊。OK， 来。啊，可以。冬眠一个而已。OK， 好，可以。麻烦飞机。好像也不定好，不一定好。
那第三题、第四题、第五题，我们外形上的有五个对吗？有五个，一个是黑色皮肤，来，谁可以告诉我的？还有什么？黑色皮肤的还有什么？厚毛。厚毛 ，OK， 好，来，再来。厚脂肪，皮下有厚脂肪。浓密的羽毛，还有一个。Thank you.